北京时间8月12日晚23点，阿拉伯冠军联赛的决赛展开争夺，利雅得星月对阵利雅得胜利。本场比赛利雅得胜利，排出4231阵型， C 罗、马内、布罗佐维奇和塔利斯卡这些球星联袂出击，利雅得星月这边也是4231阵型，马尔科姆、米林科维奇、卢本比内维斯和库利巴利首发出场。双方的首发阵容，利雅得胜利的身价要稍微高一点，达到 1.51 亿欧元，利雅得胜利则是 1.24 亿欧元。当然，利雅得胜利的球星名气要大很多。比赛开始后，利雅得胜利还是踢得更有侵略性，也创造出了更多的机会。但是，利雅得胜利球员都没能把机会转化为进球。布罗佐维奇、海巴里、塔利斯卡和 C 罗等人的射门都没能打进，而利雅得星月上半场的机会很少。半场结束，比分依然是0-0。下半场率先打破僵局的却是利雅得星月，迈克尔的头球洞穿了利雅得胜利的球门，这让利雅得胜利陷入了被动的局面。更糟糕的是，之后阿姆里被红牌罚下，导致利雅得胜利不得不少一人作战。在如此被动的情况下，超级球星 C 罗站了出来，他在门前抓住机会把球打进，把比分扳平。这粒进球非常关键，提振了士气，也把比赛拖入了加时赛。加时赛中，利雅得胜利虽然长时间少踢一人，但是球队创造出了好机会并不少。关键时刻， C 罗再次站了出来，他的头球攻门顶进，完成绝杀，真的是太神奇了。 C 罗拼尽全力，最后时刻受伤下场，最终的比分定格为2-1。利雅得胜利在长时间少踢一人的情况下逆袭夺得冠军，创造了奇迹。毫无疑问，38岁的 C 罗是利雅得胜利夺冠的最大功臣，他踢出了统治级的表现，不得不服，不愧是历史级射手。他以一己之力征服了球迷，摧毁了对手，这也是 C 罗沙特生涯的首个冠军。对于 C 罗这场比赛的表现，你只能膜拜，相信在未来的日子， C 罗还会有更多精彩的表现，还能获得更多冠军奖杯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。